干啥都先上咸鱼。本节目由神奇的咸鱼独家冠名播出。自适应喜临门呼呼任性睡。本节目由喜临门呼呼联合赞助播出。也许有人不认识虎牙，但是下面这位新人你们更不认识。下面这位新人演员，他叫做严一鸣，掌声有请。来，终于上了。哎，大家好，我叫严一鸣。接虎牙老师非常棒。然后我想告诉虎牙老师，真的，你不要难过，不是所有男的都有喉结。我是一个中专生，我们演员最高学历，但我和其他中专生不太一样，我是一个纯血中专生，出生在一个中专氏族。我家我爸、我妈、我爷、我姐，我有弟，我有妹儿，我大姑。这么讲到哪说的？我二姑。全是中专毕业，你知道，真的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有人问我，他说你家这么多人都是中专毕业吗？其实不是，我爷不是，我爷是小学毕业，但我跟他关系好，我抬了他一手。有一个东西我们全家从来只听说过，从来没见过，这个东西叫学信网，从来没见过，你知道。然后上中专的时候，别人问我，他说你上的3年制还是5年制的？我说我是世袭制。我是个中专生，现在中专很好，我很羡慕现在的中专生，因为我们那个时候对中专有刻板印象，只有成绩不好的人才会去中专。从小我不爱学习，然后我爸就想给我往中专培养，那个时候。然后我不爱学习，老师就找我家长，他和我爸说话特别难听。他说：“就你家这个孩子，你赶紧领走，别念了，学个记住，以后饿不死得了。”说的我爸面色铁青啊。回家之后，他跟我说：“他说就你们这个老师啊，他懂我。”去了中专之后，当时我跟我上过的学校其实不太一样。当时有个别不好的老师，有一次上课我没听懂，我就问老师，我说老师你讲这个啥意思？老师都懵了。老师说，你是在听课是吗？我说那不然呢？你是不是没事做？今天你不能因为自己影响其他同学。当时那种感觉特别奇妙啊。有句话叫因为一条臭鱼腥了一锅汤，大家听过吗？还有一句话叫因为一颗老鼠屎坏了一锅粥，大家听过吗？我当时就感觉就这个班，他因为我这条臭鱼腥了一锅老鼠屎。我不知道现在中专生是什么样的啊？我那个时候中专学校里或者校外有那种小混混、小流氓啥的，他们会欺负同学。我当时为了不被欺负，我在学校里找了个大哥罩着我，然后他要带我欺负别的同学。他第一次带我欺负同学的时候，他跟我说，他说你去给他麦丽素抢过来尝尝。我说我给你买一个呢。我当时合计，我说你这哪是校园恶霸呀，这不校园馋猫吗？然后我跟他说我不敢，他跟我说没事儿，你过去，你跟他你狠一点，他就怕你，就管你叫哥。我当时硬提着胆子过去，我跟人家说，我说来你手里拿啥呢？你给我拿过来，我尝尝来。他跟我说哥，这不是麦丽素，这是我妈给我拿的中药。我说来你拿来我尝尝。一尝那个东西，你知道齁甜齁甜的，除了甜味啥都没有。我问他，我说来你告诉我这玩意儿它能管啥呀？我现在一回想，人家说的特别有道理。他跟我说这能管低血糖。他每天带我混呐，真的一点别的不想，只想吃的。
我天天跟他在一起混，我思想都开始转变了。我刚开始跟他混的时候，我每天想的是我要把这个学校这帮小混混全都干翻。我后来每天想的都是走啊，吃点自助餐。有一次我去吃自助餐的时候，跟人家说，我说来，你手里拿啥？你给我拿过来来。他说不给能怎么的呢？你说你还抢个东西，你瞅你长得像草莓熊似的。然后我跟人家说，我说话这么狠，你不想管我叫哥吗？他说我想给你个嘴巴子。我特别害怕，我就跑回去跟我那个大哥说，我说哥，咱算了吧，这人太狠了，咱犯不上，咱撤吧。当时我那个大哥跟我说，他说没事儿，你相信我，我是咱们学校的扛把子，我在这儿他不敢怎么样。我就过去了，哎，挺后悔的，这是我这辈子第一次欺负别人，真的。我当时用我的脸给他手都欺负肿了。我当时捂着我那个脸，我瞅着我那个大哥，我合计你倒是上啊！你说他过来之后确实不一样，抽他的劲儿更大了。当时那个时候真的，我脑袋里我就在想，我说他说的这个扛把子，不能是专门扛人嘴巴子吧？然后他一看这种情况，你知道吗？他一看人家这么狠，他当着人家面他踢了我一脚。他跟我说，这个人以后你见着，你管他叫哥。哎，你就咋说呢？你知道吗？他看人家老实就想欺负人家，看人家厉害就跟人家交朋友，就这么说吧。就我后来跟他打一次架就收个大哥，打一次架就收个大哥。哎，就后来他们都管我叫收割机，甚至有人管我叫校园歌手。你知道每天见着我说的一句话就是，听说你最近又出新歌了。后来学校里真的没有人再欺负我了，那全学校没有一个人不拿我当弟弟啊。有一次我是真的遇到了学校那种外面的那种社会大哥小混混啥的，然后他们一群人就给我堵那儿了。然后我自己大哥教过我一个应对这种局面的技巧，他跟我说，人家给你堵那儿之后啊，你就跟人家提人，你提几个人，你看他认不认识。我就得跟人家提人嘛。我说我大哥王威你认识不？他说不认识。谁呀？我说那刘凯你认识不？他说不认识。我说那李阳、王博、佳琪、方户、张玉啥的，这里头有你认识的人吗？他说我一个我也不认识啊。我说那你叫啥呀？哥。我想把他纳入我的歌单。真的，我后来我说实话，我为了远离他们，我又往上考了个大专。我当时开学第一天就没去，我被那一群大哥给我叫走了，说要给我办个升学宴。我能理解啊，我真的我能理解他们，因为我是他们这里最出息的了。然后当时吃饭的时候，他跟我说，他说一鸣，我当时第一眼看着你，我就知道你不是个混社会的材料，因为你是我们这些人里唯一一个上学背书包的。我当时看你背书包，我就知道你一定能上那个我们梦寐以求的大专。我当时挺感动的，这帮哥们真心为我好。他说除了这些，还有一个最重要的一点，他帮我复述了一下麦丽素那天的真实情况。那天其实并不是我刚才讲的那样。他跟我说，我那天过去之后，我跟人家说的是，你好，能把你麦丽素给我大哥尝尝吗？哥。讲到这儿，谢谢大家，我是严一鸣。哇塞，这讲这么多歌，你的一生就是在等待歌多是吧？哇，对对对，太厉害了。一鸣搞笑圈演员。哎，你认识我啊？我们见过，我们去路过山火的时候，你都在吗？有的时候。没在那回。没在啊你。不好意思，认错了。不是，我想在，因为当时去了北京大齐家干杯演出。哦。被那个热门俱乐部抢走了。对，我之前录节目还去过那个，就是那种职高啊。当时我还问那帮学生说：“我说这班里头是不是有那种狠的狠人啊，倍儿狠那种人？”他说：“你一定要小心有一个独眼龙。”
我说我独眼龙也多厉害，我说我小心他干嘛？他说小心他撞着你。小，都挺幽默的，幽默一下，谢谢各位。那么重点就是在于，也不是什么时候就是脱口秀还是什么，就开始有这种学历的这种，什么感觉谁低呀谁高这种，我觉得特别无聊哈。对。然后因为它来自于就是你说你生活中这些事儿，其实他去学很多技术这些能讲的东西更多。对对对。我们刚开始从业的时候，你感觉好像经常大家就会觉得本科硕士比较多，所以他没有人讲这种学历，基本都是博士，然后中专、大专的朋友，他们的素材特别多。所以我觉得这就是脱口秀我感到特别好的一点，就是它特别包容，就是它不论你的学历、出身背景，你只要这个人有趣，你足够真诚，愿意跟大家分享，你就能来这个行业，你就能吃这个饭。太对了。宋木子什么学历？他妈突然的，对，宋木前面都是为了垫我这样。没有，不是，我是正经985的。哎，一鸣真的特别好，而且你是第一次上台吧？对，是第一次上台。哎呦喂，非常棒，真的非常好，希望越来越棒，谢谢一鸣，谢谢大家，我是严一鸣。严一鸣这种怂蛋脱口秀真的也很好笑，就是一个人怎么可以感觉就是整个段子里都在跪着，就是整个段子里都在拜山头，我感觉非常的独特。严一鸣也是跟虎牙一样嘛，厚积薄发，他们两个都没上过台，心里其实都憋着一股劲儿，就是我现在一定要给大家证明一下，让你看看我没上台，其实不是我不行，而且像弹簧一样，其实你越压他弹得越高，对吧？这个音响，杀青。回头给我们挂闲鱼上，我也会写，标题就写你真棒，同款战器，宋木子请用99新，听完人生自带高光。听说神奇的咸鱼啥都能拍，啥都能卖，那我这个脑回路它能不能卖？这可是中国脱口秀第一脱口秀秀导，这含金量妥妥的。哎，那咱赶紧上架。秒拍吧！下面这一位带来了一些有趣的生活分享，有请鸡翅。宋木子老师给我设计了一个秀，怎么从一个正常人突然干拔成一个神经病？有了！我觉得很好，也很满意。有请鸡翅。Hello， 观众朋友们，你们好吗 ？Hello， 你们好，我是鸡翅。对，其实我真的挺忐忑的，因为我生活中并不是一个特别自信的人。对，我长得也不怎么样。你们觉得我长得怎么样？谢谢啊，长沙的观众还是虚伪。我之前得不到这样的夸赞，我在广东演出，我问底下的观众，我说你们觉得我长得咋样？底下有个阿姨很兴奋喊了一声，她说加油，长得跟奥运会似的。但我是了解自己的长相的，我知道自己不是帅哥，因为我的五官上面有一个不太显眼的小缺点啊，就是我的眼睛长得不太显眼，就可能我戴着眼镜你们还看不出来，但要是我把眼镜摘掉，就会变成这样。也没有必要，我就是看见鬼了吗？之前还有观众锐评我。说我长得像营养不良的李荣浩，太对了。对不起，浩哥。哎呦，我真的我从小就长得不怎么样，你知道，皮肤也很一般，很多痘印痘坑，真的。你要就化妆老师每次给我化妆的时候，他画着画着都会忍不住在我耳边来一声，他遮我，就我个人认为遮啊。是脏话的消音，就是你的素质即将冲破文明的束缚了，你就不得已发出那声。那天我真的遮的有点受不了了，我昨天我真的扭头问后面大哥，我说你老在我后面，啥意思？化妆大哥说不好意思兄弟，我在嚼槟榔，你也来一个不了？
真受不了这边的狼性文化了，我真的。我们广东人只爱蟑螂，好吧？就开玩笑，真的。但我确实，我上中学的时候脸上长了很多痘，你知道吗？你上学的时候长痘，同学就会给你起那种难听的外号。我挤痘的时候管我叫豌豆射手，留下痘印痘坑管我叫海绵宝宝，还是班上的学习委员最有文化，叫我孔子。这孙子。他们白天在外面给我起外号，我晚上回家就开始内耗，没办法，只能看很多青春期的营销号。哎，那些营销号你标题都看不懂，标题写的都是什么青春痘就跟坐地铁一样。我说啥意思？我一点进去，他说不要挤。巧妙啊，巧妙。但青春期也有很多朋友，他是对这个毫不在乎。我当时有个朋友，他来自东北，他叫小雨。他跟我一样，脸上坑坑洼洼，但他从不在乎。你甚至不知道他在乎什么。我问他：“你下巴长了2颗痘，你不觉得难看吗？”他说：“没事儿，我查过了，长这里啊，旺夫。”我说：“那你别挤了，别把你2个老公挤出来。”我当时青春期我也不懂，我老爱动手，你知道吗？就动完手，脸上就会有很多工作留痕。怎么说呢？当时就脸上笑点特别密集，15秒一个笑点。我在我脸上建了个自媒体矩阵，就只要你快手，就会留下抖音，挤出来也是哔哩哔哩的，掉到课本上马上就变成了小红书，你知道吗？离远一看可以说是忧伤的鸡翅，全平台同命，感谢您的关注。谢谢。谢谢大家的微薄之力，能一口气说这么多平台，什么感觉？哟，酷！确实，青春期我有点对我自己过分关注了，你知道吗？就上课也不爱听，老师在课堂上教物理，我坐在底下焦虑，就不听课，每天就对着那个窗户的倒影照镜子，一照发现我左右脸还不对称，眼泪马上就喷出来了。2行眼泪还不平行，很多泪水就藏在那个痘印痘坑里。怎么说呢？那是人类第一次在月球表面发现了水资源。真的，当时我的毛孔就像黑洞一样吸走了我所有的注意力。那一刻我才明白一句话，就是当你凝视深渊的时候，老师就在凝视你。当时物理老师点我说：“你看什么看啊？答案写在脸上吗？来，你说说这题选什么？质子还是电子？”我说我选光子嫩肤。确实，青春期你长痘就很不自信，就会有个缺点，就是很难在大学谈恋爱。我当时追了我们班上的班花，追了1个学期，学期末班花跟班上最好看的男同学在一块儿，甚至那个小帅哥还要过来安慰我，过来拍着我的肩膀跟我说：“兄弟，你其实也没有那么丑，你只是小丑。”还是我东北小雨好，懂得怎么安慰人。我跟他说，我觉得我有点小丑，他拍着我肩膀说：“你丑啥？你再丑一个试试。”草率了，你知道吗？确实，我当时青春期我就很烦那种无效的安慰，你知道，就不提供任何解决方案，就光励志。我爸就是那种人，我爸每天回家都会跟我说一句话，就是儿子，你不要自卑，自卑会让你变得廉价。朋友们，我本来只是自卑，我现在还廉价，还廉价。家人们把我价格打下来了，我因为廉价变得更自卑了。我现在第2杯半价。当我再长大一点，我发现其实不是所有人都这么在乎自己的容貌的，你知道吗？同样是皮肤，很多外国人不在乎痘痘，甚至外国人很喜欢雀斑，甚至有个外国明星，他的外号就叫小雀斑。我没听过哪个中国明星叫大痘印。我在想有没有可能就是雀斑这个名字你听起来太性感了，对吧？听起来太性感，就麻雀的斑点，对吧？你们知道痘痘的学名叫什么吗？痤疮。太矬了就叫痤疮，你哪怕管它叫欢乐痘呢。我觉得我们脱口秀演员长的痘能不能就叫欢乐痘？
因为我觉得脱口秀跟斗地主差不多呀，就比比谁更炸。他炸完你炸，打来打去，最后打出来一个大王。其实段子讲到这差不多就讲完了。我一直觉得这个段子值得上一个更好的价值，但我怕上的不够好笑。感谢宋木子，他教了我怎么上这个价值。其实我今天讲这一段，不是为了博同情，只是很多自卑讲出来他就好了。这2年我已经没有任何的痘痘焦虑了，为什么？因为我老了。很多问题只要老了就会怎么样？好了。所以我现在老好了。但是在结尾，我还是想提一下小雨，因为其实小雨他并不是我真实的朋友。可能很多观众朋友听到这里会想，哦，小雨不是你的朋友，他是你一生所爱的脱口秀是吗？他是那年18岁自信的你是吗？不是啊，音乐关一下啊。之所以说小雨并不是我的朋友，是因为他去年欠了我2万块钱，现在还没还。而且你们知道小雨他借钱去干嘛了吗？做医美。当年选择旺夫的他，今天选择了嫩夫。所以我今天来这个节目，我也不图别的，我只是想在电视机前说一句：小雨，还钱。讲到这里，感谢你们，我是脱口秀演员豆豆，谢谢。知道这个厉害！哇塞，这是冠军稿啊，感觉是那种对吧？听到他最后说的是我是脱口秀演员豆豆，小豆豆啊，豆豆来了。七赤其实这是第2次来咱们这个舞台上演了哈。对，没错，是。其实第1次讲的是自个儿那个肌肉特别大那些事儿，斜方肌特别大。对，然后就没有信服度。哦。这次讲自个儿丑，你看观众。对。确实。对，没想到他能把一个豆豆这个小事儿就讲成1篇哎，而且能从豆豆讲到欠钱，我都不知道怎么划过去的。哎，而且那个各种平台那个串起来那个都很精彩。对，感谢宋木子老师，还是得就是对。我是想知道我们宋木子先生，你这么会表演的人，要挤豆应该怎么挤啊？哦。张宁，来我这边，我再挤一颗来，你试一下来。张宁，哦。我想伤我自己。高兴，太高兴，太高兴了！你知道我们这么高兴，主要是替你高兴，真的是真好，其实真好，真好。我这期我就想讲一下，并不是像很多脱口秀演员一样就很自信或者很潇洒、很不羁。其实我发现我就是一个很紧张、很容易自卑的人，对。然后，但是我真心的觉得你这一段既战胜了自己，其实又能真正给很多人带来力量。谢谢你，真的很棒，值得5星。谢谢你，谢谢你真棒。鸡翅是这回我觉得尤其好。鸡翅，我特别喜欢他的文本，我真的觉得我有被他这一篇征服到。下面当然各位要掌声鼓励，咱们掌声欢呼到他都开始怀疑人生，说我有这么红吗？好不好？有请我们的这位演员，叫做张美男。加油，走！我很兴奋，因为今天这篇稿子是我自己认为比较好的稿子，相信自己，因为这篇稿子我太熟了。
我是个旅行博主，特别喜欢西藏。这篇稿子用自己的亲身经历，给大家一个去西藏的小 tip， 希望大家都能领略最美的西藏。期待我的上场，我会用更炸的段子炸死你。有请张美男。美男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美男，欢迎你们。好，谢谢各位啊，叫美男，一个特别喜欢旅游的人啊。今天有喜欢旅游的朋友们鼓掌可以吗？那有人去过西藏吗？没去过是吗？要去啊，因为青春没有售价。硬座直达拉萨。听我一句劝，别硬座，铁定也不行。我们几个朋友从北京出发去拉萨，硬座，到石家庄就卧铺了，真受不了。今天有喜欢健身的朋友吗？有。经常健身的人去西藏确实需要更注意一些。着眼有2点，第一就是自身的那耗氧量太高了，第二就是这帮人太自信了。我有一个兄弟喜欢健身，在出发之前我们都吃红景天那个药物，提前预防一下高反，他就不吃。他说就咱这个身体素质啊，这一辈子只可能缺德，但不可能缺氧。到达拉萨的时候，他就闭上眼睛大喊了一声拉萨我来了，睁开眼睛以后呢，在医务室里边躺着吸着氧气。我说你没看见那个墙上写着禁止大喊大叫吗？他说我以为大喊大叫是怕影响别人，没想到能伤害自己呀。后来出来之后，他就一直拿那一个氧气罐，你知道吗？我说你不用一直端着那个氧气罐。他说不哥，这个命运啊要掌握在自己手里。我们本来定的目标想去珠穆朗玛峰玩一圈，爬一爬那个珠峰大本营，知道吗？知道。我们就往海拔更高的地方走，走到一个叫那曲线的一个县城的时候啊，海拔已经5000多米了。我那个健身的兄弟，嘴唇都紫了，昏迷了。我赶紧跑到酒店前台找那个店长，要了测血那个仪器去给他测一下血氧，然后给店长打电话，我说你好，我这哥们儿现在这个血氧指数是31，他说不可能，31的时候人早就挂了。我说你赶紧上来看一眼吧，现在29了。他往下掉，你知道吗？那个店长大喊了一声就往楼上跑，等跑到房间门口的时候，那个店长脸色，比我哥们儿嘴唇都紫。就那样了，还假装非常淡定，你知道吗？那个店长过来跟我说，你看住他啊，我去打电话叫人。我说你放心吧，他跑不了。我为什么知道店长？其实他内心已经非常非常慌张了呢，因为他出去打电话叫人呢，那个电话打我手机上来了。我一接电话，他跟我说你赶紧来店里一趟。店里有个顾客血氧29，快挂了。我说我知道，31的时候早就挂了。后来那个店长自己开车载我们去了那个县医院，因为我们民宿和县医院之间离得比较远，去最近县医院要2个多小时。这一路上没有办法，只能不断拿着氧气罐去给他补充氧气。大概过了1个小时之后，才稍微有一点点意识，那个眼睛也能稍微睁开那么一点点了。但是咱该说不说啊，就是经常健身这个意志力啊，太强了。我那个兄弟刚能微微睁开一点眼睛说啊，他扭头问我说：“哎哥，咱们是往珠峰走呢吗？”我说咱们准备上天。后来送到那个医院里边去，没有10分钟，医生就出来了。他说你这朋友现在非常危险，基本处于一个半昏迷的状态了。
他在清醒时候没跟你说过什么呀？我说他想去珠峰。医生说他叫死珠峰上了。你们赶紧去一个海拔更低的地方啊！他让我们去一个叫日喀则的县城，是吧？说那边海拔更低，也有更好的医疗条件。说这样，给你准备一辆救护车，派3个医生啊，跟着你一起出发。我们就坐上那个救护车，赶紧出发了。这一路上救护车开得非常快，毕竟时间就是生命。但大家可能是太着急了，开到一半了，我才发现，只上去了2个医生。丢一个，为什么开始没有发现？因为总人数对得上。酒店老板上车了。我说你上来干什么？他说不是我上来干什么，是车开太快了，我没下去。但是人在往海拔低地方走的时候，那个血氧指数是在不断上升的，各位知道吗？正常的血氧指数是多少？知道吗？哦，90甚至要95以上才是健康的啊。但是，一旦到达60以上的时候，其实就是相对安全的状态了。各位不知道吧？你肯定不知道，因为这个东西啊，没有任何的科学依据啊，就是我自己判断出来的。因为在那个救护车上，我哥们儿血氧指数上升到61的时候，碰上堵车，那个酒店老板跟我说，一会儿到前面那个镇上，咱们要不要吃点东西啊？我听完都傻了，你知道？我说我兄弟都这样了，为什么前面这样吃点东西呢？吃饱好上路嘛。他给我理由也非常充分，他说你不知道，前面那个镇上啊，水果特别便宜，1斤能便宜2块钱。他想去买10斤水果带着。我说谁说青春没有售价呀？我兄弟这个命最多值20块钱啊。我想如果这哥们儿真的下车买一堆水果放那儿，那个场面就会既诡异又温馨。你想我坐在救护车里，我哥们儿半死不活躺我前边，我们俩中间摆了好多水果呢。老板热情地说：“你吃点儿。”我说：“算了，我们老家那边贡品不让吃。”后来送到那个医院里边去，真的抢救了4个小时，人才恢复过来，还算挺快的，是吧？出来之后人也清醒了，还问我呢：“啊，我刚才是不是缺氧了呀？”我说：“你这辈子啊不可能缺氧，但是我让你看什么叫缺德。”我说：“后半我就不管你了，你就自己在医院里边待着。”我们要继续出发，继续玩去了，是吧？毕竟在西藏这一天租车挺贵的，你知道吗？我说租车这一天够买你50条命了。所以最后奉劝大家啊，如果是大家有健身的话，不要立马去西藏啊。如果去西藏没有事的人，回来抓紧去健身，好吧？谢谢各位，我是美男，谢谢。来，谢谢。美男，你刚才这个段子里头，最起码说了70、80个，你知道吗？你知道吗？啊，提问式脱口秀，爬一爬那个珠峰大本营，知道吗？它往下掉，你知道吗？正常的血氧指数是多少？知道吗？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你们来着了。咱们这个美男呀，他真的是位旅游达人。他能告诉你去各种地儿花最少的钱怎么住酒店。对，我自己做了10年的酒店。如果订酒店的话，大家就是你尽量早一点或者晚一点都可以，比如说下午2点之前或者晚上10点之后，因为酒店那个自动调价系统啊，在下午2点之前都是便宜的，晚上10点之后都是便宜的，中间会慢慢的涨价，会随着这个出租率的升高慢慢的涨价。所以说在那2个时间段，你要么早订，要么晚订，千万不要在那个时间段去订。2点到10点尽量别订。对，尽量别订。10点以后万一订不着房了怎么办？那就露宿街头。当然吃喝玩乐都去闲鱼就可以了，上面都非常的便宜。那是必然的，对，闲鱼确实能找到更好的，对。然后刚才老师是这样，刚才宋木子老师在给大家教这些技巧的时候，我没在啊，我没学到。是吧？老师，我叫张美男，你能现场教我一段？哎，你叫张美男，你会上台怎么样？宋美男。来，音乐，那你就走秀上来吧。张美男来了。
有请我们下一位演员张美男。抬头，回头，再转。你再试一下，搞完这一套再说。下面呢，嘴巴这边要歪一点。这位朋友呢，他是第一次登台，还有一点羞涩，但是他的名字非常的让大家大吃一惊，他叫做张美男，有请。大家好，我叫杨美男。太荒谬了！我们这个节目简直是一个慈善节目，这就是都这么宽容，谢谢各位，谢谢各位，我叫谢谢美男，谢谢。行，现在呢，我们新人所有的演出呢，今天就到目前就要结束了。所有的演员，咱们要感谢观众们，你们要说什么？你真棒！你真棒！谢谢各位啦。那么今天各位拿出你们这个笑发财卡，然后呢，现在就可以行使你们的权利，投上你们的星数，还有就是你们宝贵的建议，我们都会采取的。那么现场的节目就到这里了，谢谢各位的参与，谢谢各位，拜拜。你真棒！嚯，比我来的还快呢！宋老师那课比我上10个开放麦都累。这有个宝贝，我得赶紧过来享受享受。躺好，给你感受点不一样的。哇，它在动，这么智能？那当然，这是喜临门呼呼智能床垫，能自适应你的各种体态，最懂我们哪儿累，感觉如何？我这全身都被拖住了，好想呼呼任性睡一场。我走。我觉得今天这一期有他自个儿勇敢的地方，虎牙能把那些痛苦变成欢乐，这是脱口秀最重要的魅力。我觉得一鸣今天演的也非常好，感觉他不怵这个舞台。美男今天我觉得每一个人物都演绎得很好，而且比上次有很大的改变和提升。鸡翅大家都说他进步了，但鸡翅在我心里一直是一个经验非常丰富的脱口秀演员。我觉得今天也不应该回去录取。我觉得今天鼓舞分应该会很高，所以我个人认为应该会去录口街头了吧？啊，不知道啊，我感觉今天有点危险。如果今天我们露宿街头，那就是宋木子的问题。宋，你真棒！该来的总会来，各位朋友们，我们先掌声鼓励一下自己，我们都很棒，你真棒，棒！对，咱们先说说宋木子，今天来给咱们上这个课，我觉得还是有用，对不对？有用，太有用了。还有一个重点，宋木子，咱们就是说稍微严峻一点啊。万一就有人他就不好这口，他觉得都说挺好的，就加什么音乐把这分给你减分了，也许会有。传统的脱口秀观众，对，你怎么面对这件事？因为我们面对4级了，我们已经在销售后无所谓了。我也无所谓，无所谓。今天就是来之前就已经做好心理准备了，那个东西早就准备好了。好嘞，那咱就开始吧。来，小鹿来，您来。好，这张是5星的啊，好评。哎呦，我是个不知名的脱口秀演员。哦，挺好。之前总看虎牙的主持，哎呦，今天又看到他的脱口秀表演，真实的感受到了段子陪着演员的成长。你的段子值得10颗星，虎牙加油，要自信。谢谢啊！同行的肯定。来，接下来这张是差评哈。哎呀，张美男哦2星。张美男2星。
张美楠老师讲段子全程听不清楚，而且我健身有被冒犯到。但是确实可以提个醒儿，就是如果就特别毒的这种笑话说出来之后，你想一个稍微能圆一点儿，加一个这个，好，加油啊！哎，我加一个啊，因为刚才有人说张美楠就是怎么着，说冒犯健身的嘛。对，但是您看看，咱们这就是脱口秀有意思的地方，这个人5星好评，说张美楠全场最佳。风格鲜明，不接受反驳，而且这个人还，谢谢。该该我了，您来，本来以为大宅，第四一的，跟我有啥关系？哎，咱们每一期都有单独骂你的呀。本来以为大宅有点羞耻演出风格，但是他在台上一直黑脸。3星，因为你吓到观众了。我干啥了？你觉得粉底就涂黑了？你作为主理人还给我们拉分呢，往下呢？对。哎呀，错了，我下回一直这样。哎，那下一个评价就是大宅这次笑得好恐怖啊！现在有请到我们的鱼头人来带来最终结果。哎，谢谢。每天都设计了 pose， 好用心。哎呦，真棒！你真棒，你真棒，谢谢。现在没有人看见，我也看见。没看见。咱们就翻啊，大还是小？我猜大，你猜大。音乐感染力是无穷的。大，小，批67%。多少？67啊！67啊！不可能，差3个点。为什么呢？多余了。最开始非背着那包来，给观众觉得是不是今天就有这个结果？哦，给观众提醒了。哦，观众怕他失望。哎呀，确实，他以为我喜欢露宿街头呢，他生怕我回不去。他不一定不喜欢演出，可能就想单纯看看宋老师露宿街头。哎，来吧！我讲3期，露宿2期，第2次了，是不是？我已经是户外达人了，我现在。你也是，咱俩。走，咱们出发了，走去了。来，这次是送木子，不用送了，送，周老板别动呢，拜拜，走吧，快慢，快死的，咱晚上吃点好的。耶，走喽，走，睡大街喽，这冬天还挺冷。快点的，一会儿没地方了。这不是还有人跟他抢呀？这吵得我可那啥了。离家的孩子，感觉干这行再努力还得睡大街，就是一种非常心酸的感觉。越努力越睡大街。对，越努力越睡大街。爸爸一看这节目可哭了，这孩子怎么越干越差，都睡大街了都已经。太好笑了。你有点太开心了。要不平时哪有镜头啊？那10来个人啊，这一下减一半。咱这有镜头吗？没有镜头。华儿老师有机会给我往那节目推一推。你自己不想录，你别拉着我。你有麦克风，你身上你就疯了。你别害我，严一鸣。要点画面。你往冠军旁边站有画面。对，要点画面跟冠军旁边。走，过马路，绿灯喽，马上到喽。
我们在这里吗？就在这里呀！来吧，恭喜大家，咱们到了。行。上面什么事儿？过车。是汽车是吧？汽车。我真的，我刚去北京的时候，家里人就怕我住桥洞嘛，终于住上了。嘿，圆了你一个梦。那展开主基地吧，那就展开主基地，挖矿了开始啊！我要展开主基地了啊！屋顶会，屋顶非常会。我会的。我来给你演示一下，就这个钢筋在外面，你反过来给它一撑就撑开了。哎呀，这就成了。对，很简单，你是把这垫铺上，这个放一层，然后那个保温的那个垫子再垫一层，这样就是别过来的，是吧？一会儿这样，对。屋顶是真露宿过街头哈，不愧是有经验的。离家的孩子流浪在外边，不管在哪生活都得精致。我也是老的露营家了，以后节目组真的不用给我订酒店了，行吗？你就让我住帐篷里就行了。啥时候让我讲的时候，你就叫我回去，讲完我就自己出来住了，好吧？哎呦呵！哦，哇塞！天哪，太幸福了！老乡，哎，李阿姨，老乡，你喊我就来呀，你喊。谢了吧，辛苦你们了吧。我们宋老师送来的这个福利是螺蛳粉。为啥想送他那个螺蛳粉？一个是我是广西柳州人，这是我家乡特产；第二个就是寓意，让大家所有人都要涨粉。这么看好像露宿街头也行啊。哎呦我的妈，还有大鸭腿啊！没见过这么豪华的螺蛳粉吗？没有。哦，可以。它是有干捞的，还有就是有汤的。哦，到自己点吧，随便点。对，送公子请客。真的吗？整点稍微小送买单。点吧。点吧。这个我也是要的啊，这个。姐，你就给我按你认为最正宗的调一碗，我都给他吃了了。我朋友都舔干净了。都要，我不忌口，你别把我当人。要一个鸡爪海带，这个我也想要一个。我想要的太多了，我啥都想要。你这一碗真是上百了，我感觉。大家真是哈，这一不要钱玩了命的点，每一个东西全都往里搁。没事，该撤。街头，来自街头。宋木子，这是我这辈子吃过最好吃的螺蛳粉。真的吗？嗯，很正宗，太好吃了，我连话都不想说了。上次我们出来也挺开心的。对啊。吃啥呢？上次就烧了点水，就睡觉。下回咱们别出来了，咱们得想想还有什么招。哎，你们觉得就是说观众会投票，他们怎么着就你感觉都能投的多一点？除了好笑之外啊，给他送东西。送东西，对，真是。那长康的酱油邮去送呗，那就。哎，可以。你，哎，对，那就送呗，还健康。对，跟他聊聊。现在咱们已经露宿街头了，对，有一个话题是非常应景的，就说如果你干不了这行，你会干什么？在这个时候聊正好，对，正合适。想想畅想一下，你有什么别的梦想吗？我要开个那种猫咖馆。我想当作家，哎，我跟你一样，是吧？可能会去做律师吧。我不干那个，我应该就是开挖掘机去了。挖掘机嘛，对，不是你想干什么，不是生活逼着你干什么。你怎么这么惨呢？说你的梦想，怎么都聊生活所迫的事儿啊？不是，主要是在这种氛围底下，大人太凄凉了。你在这种氛围底下，你好像畅想不了什么未来，你知道吗？只能专注当下嘛。咱们吃完就可以挨个进帐篷，咱们就睡了，好不好啊？好，咱就休息了。行，
进屋睡觉了。行了，哎，愿赌服输吧，睡吧，还想怎么着？晚安，马卡巴卡。明儿个见。这睡街上了，这咋整啊？这不演的挺好的吗？今天，啊，今天明明演的还行。摇曳的灯光，摇曳的我，露宿街头。脱口秀这个行业呀，也不知道怎么办。去年其实，反正各种挫折吧，大家在想说，有一天如果你真的不干脱口秀了，就是你真的会在想，有一天你不干这个行业会干什么？哎，我可能还是想表达，只要能做这个行业一天，肯定还是做这个行业，这肯定是。哎。好了，晚安。想来线下看选手们的演出吗？打开大麦 APP 搜索“不好笑就露宿街头”，进入线下演出许愿活动页，关注你喜欢的演员，并许愿你想看的演出城市，选手们可能就会来到线下演出现场哦。有请杨迪小龙。朋友们依然会爱你。欢迎来到我们不好笑就露宿街头。我今天能来这儿录，多亏了长得像小鹿。我跟小鹿现在已经亲到什么地步了？我跟她老公爱迪生老师150年前呕心沥血发明电灯，没想到150年后人类用它这玩意儿在马桶里打追光，知道吧？有些小情侣拉着过来说能不能换个座位，我想跟我对象坐一起，因为我路上我想亲他，我会换的。那换完之后我就会监督了。你的衣服怎么那么旧？我说这个衣服是新的，但东北太远了，寄过来就旧了。打篮球太帅了，我跟排球那哥们在旁边颠球，跟要饭一样。神经病，真是！我爸说，在舞台上说脱口秀就是小丑。我们读一下差评，这个只有1颗星，技巧太明显了，节奏太慢，听得我都着急呀。今晚会不会露宿街头呢？感觉得露宿了。这次的好评率是100%。欢迎大家来到露宿街头也要笑。玩游戏吧，你画我猜。我18个字。奉天承运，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，不利于危。哎呀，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我下回早点办游公园。脱口秀反而加一些音乐进去啊，你们对这个是有什么看法吗？加呀，先尝试，他能笑就行了。反正他们加的嘛，我应该大概是不会加的。你是不会加的，为什么不会加？因为我。真的假的，老张？大汉，你想清楚。这样人以后不能叫来了。不好笑就露宿街头，每周6中午12点更新。SVIP 用户可提前看下集 ，VIP 每周6周日分天更新，非会员自周2周3 12点免费观看。SVIP 用户每周日加享衍生、嘉宾精编、段子纯享版等精彩内容。每周日中午12点 ，SVIP 用户解锁露宿街头也要笑衍生节目，看脱口秀演员们更多爆笑互动。每周1至周4不定时掉落笑街微博精彩花絮等你来看。关注新浪娱乐，更多精彩资讯早知道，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。上微博搜索笑街不打烊营业时，跟选手一起畅聊现场录制趣事。上微博搜索露宿街头的好笑创意征集，为你心中的宝藏段子票。
如果你也觉得自己棒，那就跟我一起唱。哦，你真棒！真棒！为什么那么棒？